在的话呢，如果我今天呢要存取那个 JSON 的资料，那我们必须要透过这个字典的形态。那其中的话，各位可以看一下哦，里面比较重要，像 LEN 嘛，LEN 应该跟那个什么这个串列一样的概念哦。那另外的话，清除啦，copy，还有一个叫 get，这个 get 方法很重要。get 后面呢，其实你只要给它 key。哦，它的 key 哦，前面的哦，冒号前面左边的部分，它就会自动帮你取出右边的 value，哎，所以用 key 取得 value 资料，这样的话还蛮常见的哦。那其他的话还有这是什么什么，在这里面有没有啊？可以检查哦。还有就是说呢，什么字典里面点 keys 就可以抓到 key 的这个串列哦，然后点 value 的话就可以取得 value 部分。哦，我还蛮常会用到。点 keys 就是，通常会点 value 的哦，因为我们要的资料通常是在 value 部分，key 有时候不会抓哦，因为 key 都重复，你会发现这个 key 有没有？刚刚那个这个 key 的资料哦，它其实一直不断重复，那么像这边有个 size，它下一笔资料还是 size，它的下一笔资料还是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它的栏位这个可以视为 key 有点，你可以把它视为栏位名称，栏位名称好像不断重复，有没有？只有 value 部分没有重复。OK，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哦，第一个我们先把这个打开之后，打开之后，那你会发现，老师这个资料我实在是很难解析，有没有什么方式比较好解析哦？我建议各位哈，你可以把它 Ctrl+A，Ctrl+C，好，那 Ctrl+C 做什么呢？我是建议哦，你可以把它贴到有一个网站。这个网站哦，我好像有在云端上面第23页这边有一个叫 JSON Editor Online，有没有？点 org，或者你可以记那个关键字就 JSON Editor 了哈。然后呢，点击这个连接之后哈，我是建议你可以哈拿这个来做协助分析，也就是可以把刚刚这个 JSON 档案哈，Ctrl+A。Ctrl+C 嘛，全选复制哦，Ctrl+A 就全选，Ctrl+C 就复制，然后贴到这个 JSON Editor 的左边这边，把它贴上。那贴上之后的话，你说，老师贴上要干嘛？跟各位讲哦，贴上之后的话呢，左边这边哦，它预设贴上的时候是 text，你可以把它转成 tree，转成 tree 之后的话呢，它就有一个树状结构了。那这有什么好处？我的习惯是这样哦，我就可以去找一下我的资料到底在哪里。我要的资料在这里了，recall，所以我就知道说，哦，我要的资料哦，就是在这个 recall 这个可以收折的。这个 recall 里面，其实 recalls 就是我的 key，后面冒号就是我要的资料，所以你会发现，它这个 key 哦，后面带的是一个中括弧，有没有？那中括弧的话，实际上就是一个串列，所以我只要透过这个 recalls，我就可以把这个串列取回来了。哦，那这个串列里面总共有几笔资料？78个 item，有没有？它编号从零到应该是77吧？哦，OK，没错。那里面的话，你可以再展开。有没有看到第一笔资料？有没有？所以 key value 了哈，然后再把它展开。key value，所以你就大概知道说哦。这个资料里面哦，我只要抓到我一个 key 叫 recalls，然后我就可以把后面的串列取回来，就 OK 了。那做法哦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所以接下来哦，那个程式你们可以参考云端白板。第一个的话呢，就是这个，我们先找到那个23页这边哈，这边有个范本，把它 Ctrl+C 好了。这个范本的话呢，请你哦先。复制之后贴到我们 Spider 哈，开一个空白的模组，把它贴上，然后 Ctrl 加放大。那这个范本的话呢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我引用了这两个套件，request 点 get 后面是空白嘛，所以请各位再把刚刚的这个开放资料这边有没有这个网址哦，把它复制一下，贴到我们的那个 get 后面双引号里面贴上。意思就是说，帮我抓一下这个 JSON 档案啊，不过检查一下的时候，可能确定一下，前后不能有空白哦。好，
那 encoding 的话是 YouTube 啊 ，OK 好、哦，那我们最后的话呢，把它解析之后，放到一个字典里面，哎，那这个字典的变数名称叫 DICTE 啊，好，那你说，哎，这个里面要怎么解析？第二个步骤的话，请各位哈、哦、看一下云端白板的第几页，底下卷动，往下啊、哦，我这个程式的话，我是把它放在。好，这边各位可以看一下哦，在第28页了哦，28页这边的话哦，就是我得到 DICTE 之后哦，我再利用呢 DICTE 点 get 后面加一个 recall， 我就可以得到我要的那一个资料了。OK 哈、哦，啊那个资料的话呢哈，哎，其实我看一下这个。我把这一段哈、哦，有没有在28页这边哈、哦，把它 Ctrl C 啊，你可以把它 Ctrl V 贴上一下嘛 ，OK。那你可以看到哈、哦，我其实这边有一个关键的语法哈、哦，就是叫 DICTE 点 get， 哎，有没有？我刚刚提到，那我要抓的资料是 recourse 指的就是刚刚在这个地方找到的这个名称，哎，不过后面它好像是一个串列，不过不管，我们先把这个78个哈、哦，全部把它抓回来。所以抓回来之后的话，把它放在 DICD2， 那我们再跑个回圈 ，for i in range， 好、哦，从零，哎，这个 len 应该是78，总共七，所以0到77，那再把它里面的资料的 value 部分，把它分别抓到 list 2里面去 print， 那你可以看到，把它执行一下，这得到的结果哦，哎，有没有发现，得到的结果，哎，就刚刚好怎么样？它就会是像这样的一个状态，也就是说呢，我就分别把它里面的那个，这个串列部分嘛，其实这个串列哈、哦，指的就是这里面的资料，你们把它展开来，里面的话是大括弧，里面就放了 key value， 那我要的其实是后面的部分，那我刚刚有提到哈、哦，前面是 keys。后面的话是 value 加 s 啊，所以有总共有5个资料。那我要的并不是前面的，所以我其实把后面的这些透过 DICT 有没有？哎，DICT2 点 values 就可以把资料给读进来了。哎，就是抓后面的资料而已哦，哈。那你会想说，老师，那为什么你前面再加一个 list 小有没有小括弧？如果假设你没加这个的话。其实你可以把它 print， 你会发现哦，它会是什么形态？哎，它的形态好像就不是中括弧，前面多加一个 dist values， 有没有括弧？所以如果假设你要把它转换成真正的串列的话，一样，记得在这边前面再包一个 list， 前括弧啊，尾巴的话再加一个后括弧。那这个的话就是强制转换成标准的。串列形态了，OK 哦，所以这边再加一个这个括弧，那 print 之后的话呢，得到的哎，就刚好是我们78个侧站里面所有的资料，有没有？所以可以看得出来，但是这个资料应该可以阅读啦，这大城彰化32哦，然后测试的是今天5月21嘛哦，哎，OK，然后新北是零呢，零的话等于是应该是相对安全的哦。好，那所以呢，待会我们如果是一个这个一个个串列之后的话，哎，那如果我要把它存成 CSV 怎么做？第一个问题，第二个问题呢，如果我要把它存成 Excel 的话，哎，又要怎么做？哈、哦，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。刚刚我这一段程式哈、哦，其实你们可以参考，就是在云端白板上面哦，在这里27页啊。哦只是说我没有把那个网址贴上，这个网址你可能要贴一下哈，自己要贴 get 后面，然后这边是第一段下载，第二段的话可能要看一下右边啊，右边这边，OK 哦，然后把资料 print 出来啊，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不好？